4月16日，王菲为好友赵薇导演的《致我们终将逝去的青春》主题曲曝光，天后一如既往的唱腔再次收获不少好评。良辰美景奈何天，为谁辛苦为谁甜，年华轻松逝去，却别有冬天。良辰美景奈何天，为谁辛苦为谁甜，年华青涩逝去，明白了时间。在单曲发布的前一天，4月15日晚，王菲也发布了一条微博，称下辈子想学跳舞，这辈子没戏了，并发布了一张练功照，看上去依然非常起范儿。看样子，天后已经不能满足自己歌唱的好，已然向全能艺人的方向努力去了。小编不得不酸酸地提醒一句：天后姐姐，人不能太完美啊！优酷娱乐播报整理报道。